又是空军多天，今天是降温前最后一个好天了，明天就开始要下雨夹雪下雪了。今天和邓大师继续在门口水库搞一搞，小赛一下。好，开搞。勾了个鱼嘴啊！上了个鱼嘴，好大！终于有动作了，3个小时了，终于有口了。原以为今天要空军，终于来口了。这盘上几种儿？1、2、3、4、5种儿。你不要太夸张啊！钓上来2个鱼嘴之后，钓服了，钓1米半，终于来鱼了，青烧一枚。我现在只能钓这一个浮的行程，因为我没捡天梯，到点儿我不那个它就下去了。来了，黄金扳机，差点就空军了，幸亏及时改变策略。连杆啊！个头都还可以。小板子。哎，这个漂亮。收了。看下渔获，不看渔获了，直接放流。那些都是你是吧？没有了吧？好了，明天继续。刚才把竿扔进去了，没挂饵，在这儿放3脚架呢，结果上鱼了，可以下户了。小毛尖尖，你看，虽小但技。我预感这边会上鱼。果然口非常轻。小板子。今天本来要下雨的，但是现在还没下，天还挺好。虽然不是晴天，但是风平浪静，水面特别的平静，看片特别好看。昨天以微弱劣势输给邓大师了，我今天继续，希望可以搞几条大的。好，加油！大的，这打结那个子线断了，小鱼根本断不了。我还刚说呢，早晨就钓了3条小鲫鱼，就没口了，这就来口了，但是子线断了，直接切了。
掉底没口，掉底有口的时候也没打上，直接掉浮。下雨了，邓大师跑了，再坚持一会儿，看看下午口怎么样。掉浮，我掉底下一口没有。及时改变策略，掉底没口就掉浮。小鸡，哎呦我的妈！马上要走了，口开始好起来了。太冷了，太冷了，扛不住了，撤了。等天暖和点吧，根本坐不住，又下着雨，马上要变雨夹雪了。下次继续，再见。